在联盟的新一代球员中，谁才是能从詹杜库手里接过时代大旗的未来门面呢？你可能会说，是单场送出12个封盖的文班亚马吗？是率领汽车城在1-3落后情况下完成逆转的坎宁安吗？又或者是亚历山大和最佳新秀弗拉格呢？以上这些虽然都是标准答案，但只有爱德华兹才是当下最有可能成为联盟门面的球员。在他身上不仅有老派球员的强硬，还有着不服输的性格。当西部半决赛第一场结束后，爱德华兹对着镜头说，他最后犯了很多错误，对自己感到很失望，他丢了很多篮板，还出现了关键失误，因为他的错误可能会让球队的努力全都付诸东流。但记者却说，怎么会失望呢？我们甚至都没能想到你今天会站在这里。就像记者说的那样，没人能想到爱德华兹会提前复出。和他类似的伤病约基奇休息了接近1个月的时间，但按照原定计划需要3周恢复时间的爱德华兹一共只休息了9天。他拖着受伤的左腿不断地冲击马刺内线，并且还迎着文班亚马投进了一颗关键3分。在爱德华兹身上，你看到了一种不服输、不向命运妥协的老派风骨，而这背后的原因都来自于爱德华兹的童年经历。2001年，爱德华兹在亚特兰大出生，父亲罗杰在他年幼时便离家出走，只给他留下了蚁人的绰号。从那时起，在爱德华兹的世界里，就只有母亲、祖母，还有哥哥和姐姐。母亲伊维特是爱德华兹最亲密的人，但为了养家，他只能辛苦奔波，独自扛起生活的重担。他把所有爱都倾注在了孩子身上，并全力支持爱德华兹打橄榄球，盼望着他能在赛场闯出一片天地。祖母雪莉是整个家庭的顶梁柱，她在邮局辛苦工作，用微薄的薪水补贴家用。可2009年，祖母却查出了卵巢癌。多年来，她一直与病魔抗争，反复接受治疗，但她却从未在家人面前流露出脆弱。可短短2年过后，命运又给这个家庭带来了沉重一击。母亲伊维特也被查出了卵巢癌，但伊维特的癌细胞却比祖母扩散得更快。此后几年，她一边赚钱养家，一边断断续续地接受化疗，始终不在孩子们面前表现出自己的痛苦。从爱德华兹9岁开始，他就是橄榄球场最耀眼的天才少年。他粗壮的小腿和远超同龄人的爆发力，让教练都开始畅想，这个孩子的未来无可限量。那时的爱德华兹在烈日下奔跑冲撞，眼里都是无忧无虑的锋芒，但却从未想过命运会突然按下暂停。在一场比赛中，爱德华兹被对面的防守人狠狠扑在了脚踝上，随后清脆的骨裂声划破了整个球场。经过检查，爱德华兹脚踝骨折，医生告诉他，你再也不能参加高强度的橄榄球运动，否则脚踝会留下永久的伤病隐患。养伤的日子很漫长，无聊的爱德华兹就跟着兄长们打起了篮球。起初，他只是把篮球当作消磨时间的娱乐项目，却从未想过要深耕这项运动。可意外的是，当爱德华兹在拆除石膏康复后，身体的代偿发育让他的弹跳能力大幅提升，直接完成了人生中的第1次扣篮。那一刻，他感受到了篮球的独有魅力，也在心底悄然埋下了热爱的种子。和橄榄球不同，篮球需要打磨运球、投篮、战术意识等各项基本功。起初的爱德华兹毫无篮球基础，身体也不具备碾压优势，只能从头开始训练。与此同时，祖母把爱德华兹叫到了身边，她语重心长地说道：“孩子，将来有一天，你要承担起照顾这个家庭的责任。”那时的爱德华兹似懂非懂，但却把这句话记在了心里。经过几年的治疗，伊维特的病情不但没有好转，反而在2014年底急剧恶化。他的癌细胞全身扩散，肝脏功能衰竭，已经无法持续治疗，只能住进临终前的关怀医院进行保守维持。那段时间，全家人都在煎熬中度过。他们一边要照顾病危的母亲，一边担心着同样患癌的祖母。年少的爱德华兹也第一次真切感受到死亡离自己是如此之近。2015年的1月5号，母亲伊维特永远离开了这个家，年仅43岁。可还没等爱德华兹缓过神来，更大的打击接踵而至。2015年的8月5号，祖母雪莉也撒手人寰。当时的爱德华兹只有14岁，按照法律，18岁的哥哥和21岁的姐姐成了他的法定监护人。那段时间，爱德华兹陷入了无尽黑暗，他沉默寡言，每天都沉浸在悲痛当中，而曾经只是用来消磨时间的篮球，却在此刻成了他唯一的精神寄托。2020年的选秀大会，19岁的爱德华兹当选状元。他的身边没有父母，只有2幅画像，是他的母亲伊维特和祖母雪莉。采访时，爱德华兹饱含热泪地说：“今天他很开心，也很激动，他终于实现了梦想，他要把这一切都分享给他的妈妈和祖母。”这就是爱德华兹的成长故事。他从小在离别中长大，但却从未向命运妥协。所以在进入联盟后，你经常看到爱德华兹带伤复出，这不是他要故意立人设，而是生活早已把他练成了一头真正的狼王。
从失去至亲到用篮球撑起家庭，从青涩的状元到如今的球队核心，他的每一步都充满荆棘，但却从未停下脚步。与马刺的对决，爱德华兹带伤火线复出。或许这场比赛，爱德华兹的表现不够完美，但却足够动人。